别这样，快起来！叔叔，你要是不让我见妹妹，我就跪死在这儿。你快起来，快起来，孩子。孩子怎么有半夜哭的毛病呀？啊，小楚，小楚，不哭。谁呀？这是谁呀？何叔叔，是我。老大，这深更半夜干什么呀？我来看看我妹妹。干嘛呀？干嘛呀？你不能进去，啊！两家大人不是说的好好的吗？不革命不改姓的，还想怎么着呀？这大半夜闯进来，算怎么回事啊？我说赵雨初的闺女也太没家教了吧！阿姨，您让我看一眼吧。不行，哎呀，说不行就不行啊！回去，回去。老大，回去吧啊，先回去吧。你这个大嘴巴，别这样，别这样，快起来！叔叔，你要是不让我见妹妹，我就跪死在这儿。你快起来，快起来，孩子。小楚，大姐来看你来了。小楚，大姐来了，你别哭啊！阿楚是吧？我求求你们好不好？你就让我见见我妹妹吧，好不好？我妹妹。就是看一眼嘛。小楚，不怕，大姐来了。大姐再也不让你离开我了。他不会把小楚带回去吧？他姐妹亲情不能分割，咱们养过孩子不明白，这回我才知道了。你说这么多年，这赵雨初他为什么就是不答应？哎，老大，小楚，小楚，你说这叫怎么回事呀？这啊，这哪有当妈的说了还不算数的这？徐美荣有徐美荣自己的想法，要不是这个时候，她说什么也不能把孩子给咱们。老赵这一出事儿，这么多孩子让他一个人怎么养啊？算了，就当是空欢喜一场吧。自己去吧。我去撒尿。哎，别叫了，小妹，大姐不管，我管，行了吧？
二姐，坏事了，两半截出事了。鸡蛋，你看，离家出走。哎呦，这大半夜叫魂儿呢！大半夜的叫魂儿呢，这怎么回事啊？妈，两半截离家出走了。胡说八道！不是胡说，要是他能回来的话，就不会我们每个人的枕边啊放一个鸡蛋了。哎，什么鸡蛋呀？哎，我怎么没有啊？你这……哎，行了行了，别哭了，为什么哭啊？别哭了，小子，我能给你。哎呦，这傻老大，他真造反了！我这忍了好几天了。你爸不在，还真是没人收拾他了。你看他等他回来啊，我要不扒了他皮，我不是他妈。真是，你们俩还傻坐着干嘛呀？赶紧骑自行车追去呀！有可能到何叔叔那儿去了。快点儿，快点儿！哎呦，真是的，真是不让人安生。妈，那何叔叔家在哪儿呀？妈，姐，小妹娘跑了。看见什么了？我先看见傻春出去了，后来老大老二跟着，就没看见他们家的那个老小。我这寻思，自打赵家食物中毒之后，没看见他呀，会不会让那个徐敏荣给送人了？送什么人呢？你猪脑子，八成是卖了。高啊，实在是高！你说我怎么就没想到呢？八成肯定是他们家把人给卖了。这回有的整了。徐敏荣偷偷摸摸见了赵玉初之后，他们赵家发生卖人事件，这是给文革抹黑呀、把旧社会资产阶级那一套挪到新社会来。明儿我就告他一状，然后再踏上一只脚，让赵玉初永世不得翻身。咱们家这房子，嘿，永远也甭打算要回去。要什么要？做梦呢！我还想把咱们住的那房子跟他那正房调个个儿。你比我黑。对，就这么整的。苏棉，你也知道，我和你何婶又不是不讲道理的人，你说换了谁也得让他抱走不是？何叔叔，您别太在意了。其实我们家傻春是一根筋，他不知道小楚到你们家来是享福的，他想不到的。就是啊，哎，素棉，你回去好好劝劝他们啊，哪怕以后每星期呢，我们都带小楚回家看看，只当是一家人还不行吗？行，我回去说说看。其实我们家人啊都知道您跟我爸的关系，生死与共，一起从战争走过来的，其实本来就是一家人嘛，是不是？素棉这话我就爱听，你看这孩子多懂事儿啊！老何呀，你看人家老赵这几个闺女，这个个的多好啊！这素布呢，长得像朵花一样；这素棉呢，文质彬彬的，说话还条条是道。你就没这个命。别当着孩子面瞎说。何叔叔，那现在您不在位了，这说话还管用吗？苏棉，你不说我也知道你要说什么。你爸已经跟我说过了，我和你何婶会想办法的。我们谁也不敢说这上山下乡不好，可是一个学生又是女孩，下去肯定会受罪。我和你何婶会想办法的，肯定把你当成自己的孩子，帮你躲过这一关。行，那就谢谢何叔叔了，谢谢阿姨。这孩子多会说话！来来来，喝点茶啊！我看你恨不得管人家叫爸爸了。管着吗？让你插队，你愿意啊？我算看透了，有动力才有劲儿啊！哎，你骑那么快干嘛？等等我。妈，你看这都快天亮了，就走着也该回来了，别再离家出走了。不可能，他又没带钱，又没带粮票的，用不了一天，饿也饿回来了。可是两半截认死理儿啊！他要是害怕您把小鼠再送给何叔叔呢？小楚回来，我还得给他送回去。你以
以为妈愿意把孩子给人家呢？这不是给，是让人家帮着养。小楚去享福去了。即便是享福，可两半截不这么想啊。哎呦，傻老大懂什么呀？你爸为什么同意呀？第一，小楚可以享福去；第二呢，你爸还欠人家一个人情呢。行了，你别再说了，等傻老大回来，你可别向着他说话啊，听见没有？没听见。二姐，你倒是说话呀！问苍茫大地，谁主沉浮？看来这傻春是要跟妈一决雌雄化了，已经变成了谁要做主的问题了。我不管了，睡觉。看来这个傻春不折腾人，他就难受。嘿，这个世界上究竟谁怕谁呀？我怕傻老大吗？合着就我一个人着急？那我也去找。你找也白找，不信你试试。哼！嘿，谁怕谁呀？睡觉。苏富，你把外边灯给我关了。真是。弟弟，我想吃鸡蛋。哦，来，小楚，等一下啊，大姐给你拿。小楚，大姐给你带的鸡蛋都让你给吃完了，先凑合吃点这个好吗？不，那行，大姐一会儿再给你要好吃的去啊。